在漓江的悠悠水波之上，我与一位撑船的大爷开启了一场奇妙的对话。彼时，我望着他，轻声问道：“大爷，您在这儿是专门接游人的吗？”大爷面带微笑，目光平和，缓缓说道：“是啊，像这般淡季，平日里无事，我便将船停在此处，看看书，倒也过得惬意自在。仿若尘世喧嚣皆与我无关。”我心生好奇，追问道：“您看的什么书呢？”大爷轻轻拍了拍身旁的书本，眼中透着几分悠然。庄子，我不禁惊叹，这可深奥得很呐。看来大爷您特有文化。大爷摆了摆手，谦逊地说：“我以前不过是这儿的小学老师，如今刚退休，便来撑船了。要说文化，也就是识得几个字罢了，哪算得上什么？”听闻此言，我心中一动，忙说道：“原来是老师啊，那正好请教您一句。我也读庄子，可碰到一句实在不解。”大爷温和地看着我，点头应道：“哪一句？你尽管说。”我赶忙说出那句困扰许久的“大之咸咸，小之尖尖，大言炎炎，小言沾沾”。大爷先是微微一愣，随即笑道：“我就随口一说，说错了你可别见怪。”我连连摆手：“您但说无妨。”大爷略作沉思，开口道：“这大知的知字，通智慧的智，也可理解为知见。大智慧，大知见，这咸咸呐，就是通达无碍之意。拥有大智慧之人，看待问题、行事作为，那叫一个通透豁达，一眼便能望穿事情的本质与关键，故而不会执着于某一点纠结徘徊，恰似乘船顺流而下，一路畅行无阻。”我若有所思，插言道：“这大智咸咸，不就是说广阔豁达吗？”大爷微微点头，目光望向远方：“这么理解也行。实则他要表达的是一种通达无碍、逍遥自在的心境，就如同咱们此刻坐在船上，悠悠向下游而去，遇礁时能巧妙避开，两岸景致如画，却不停留于一处，任那美景从旁掠过，你悠然赏之，心不停住，始终沉浸在这自在逍遥之中，无物能牵绊，无物可粘滞。这便是咸咸。”经大爷这般生动比喻，我仿若身临其境，不禁感叹。经您这么一说，我好似真切感受到了大爷笑意更浓，接着说道：“这大智咸咸啊，实则蕴含着道家清净之内涵。你不妨多体悟体悟这咸咸二字，便知唯有内心清净，方能达此境界。”稍作停顿，大爷话锋一转：“再看这小之尖尖，世间还有一种世俗的聪明，这类人自以为洞悉世事，总爱将万事万物分门别类，划清界限，贴上标签，看似条理分明，实则陷入无尽思辨，苦不堪言，深陷其中难以自拔。你瞧那些精明之人，见啥都能迅速剖析得一清二楚，还拿捏得死死的。哦，这是啥？我懂。凡事都要定义一番，依据爱憎取舍，于己有利便取，有害便抛。这般尖尖之人，虽看似聪明，实则烦恼不断，甚至痛苦万分，求不得，舍不得，诸多烦扰，何来逍遥？”我不禁疑惑，为何大脑思辨就不如大智慧好呢？大爷目光深邃，缓缓说道：“人之通达无碍，源自内心的开阔，源于对万事万物之见的转变。只要不在尖尖，便能渐渐趋向咸咸。若惯于渐尖，遇事便紧抓不放，定要将是非黑白、利益人我分得明明白白，最终只会纷乱躁动。恰似庄子所言：其昧也浑交，其教也行开，与皆为居，日以心斗，睡觉不得安宁，乱梦纷扰，醒来亦是精气神涣散，疲惫不堪，整日为名利奔波钻营，勾心斗角，如此循环往复，永无宁日。这便是尖尖的恶果，皆因惯于用思辨分别心处事。”我不禁感慨，可大多数人不正是这般活着吗？大爷轻叹一声，
庄子并非批判此种活法，而是指明另有他途。如何生活，本就可自主抉择，人人皆有此权，只是许多人不愿尝试。见众人皆如此，便随波逐流，从未想过另一种活法究竟有多畅快。我恍然，您的意思是，庄子提出了另一种可能？大爷点头称是。没错，庄子也好，老子、释迦牟尼也罢，皆在为世人揭示生命的别样可能。有些人或许会在渐渐的昏沉蒙昧中幡然醒悟，决心停下，重新探寻生命的真谛，开启正确的活法。这般觉醒难能可贵。我又问，那大言小言沾又是何意？是否如常见解释，合于大道的言论气焰圣人，拘泥智巧的言论琐碎，没完没了？大爷微微摇头，眼中透着别样的光芒。我个人觉得，这大言并非指气焰圣人，这言啊，意为朗照光耀，有醍醐灌顶之感，仿若星光毒药，其毫无以气焰压人之念，而是一语中的，直击要害，每句话皆熠熠生辉。为何？只因圆融无碍，句句皆合于道，故而光芒万丈。就如老子的《道德经》，区5000字，字字珠玑，拎出一句便是耀眼的言之语，智慧深藏其中，简洁明了，直抵人心。再看这小言，便是缺乏智慧的言语，多是啰里啰嗦，就像我此刻与你所言，繁琐无重点，肤浅又表面，毫无连贯性与逻辑关联，彼此不能映衬呼应，更谈不上互通互证。为何如此？只因小言只为一事之现象而发，现象本就瞬息万变，你跟着这变化说，自然所言浮于表面，如同水波里夕阳映照的波光，看似好看，实则虚幻无根。这便是沾，我越发好奇，这是为何？大爷抬起手指向远方，大言与小言不同，大言凌驾于变化之上，是总揽全局之言，仿若大日高悬，普照万物，一切清晰明了。有时化至极致，甚至无需多言，无言胜有言，此为大言。佛曰不可说，看似谓言，实则光芒炎。就如唐三藏取经，如来赐予无字经书，此乃真经，须自行体悟，悟透了，便是言之言，是自然之声，天地之言。天地仿若无声，却又将一切道尽。庄子所提人籁、地籁、天籁，这天籁不受拘束，如同自然之声，大象无形，大音希声，无需刻意表意，却已说尽一切。大爷目光炯炯，继续说道，庄子此句用释迦牟尼的指，我法妙难思类比，极为贴切。指什么？指思啊！停下大脑思辨，这真谛靠思维去想，去钻研，那是行不通的。所以沾，皆被困于有限思维，难以企及真谛。古人深谙此理，教孩子读书先不求甚解，只管背诵，让学问种子融入血脉，日后遇事有悟，自然明了书中真意。这便是中国同盟教育体系的精妙之处，不急于过度开发思维思辨，守护孩子那份天真。反观当下，我们拼命在孩子幼时开发智力，恨不得8岁便精通编程，达爱因斯坦之聪慧，实在荒谬。不护好孩子那份纯真傻气，日后只会累其一生。我们自己亦当守护这份天真言罢。天色渐暗，竹排船悠悠抵达目的地，我递上船资，上岸后向大爷深鞠一躬。待我抬头，大爷已撑船远去。唯见漓江之上，一盏渔火熠熠毒耀，在幽暗中闪烁着温和而迷人的光亮，仿若大爷方才所言的智慧之光，久久照亮我心间。